成之后的话呢，就会有潮水进来，然后就会有进来，主要就是让小孩子了解一下，还少一个人。那边一个喂壶了，你的是壶了，这个我在这里的。哦，这里啦，这样就修补成功。啊，鱼就进来了。哦，就这样。恭喜你，修补完成了哦。喂，有谁？有全部补起来。哦。一二三四，等待涨潮。鱼就进来了吗？喂，用捞的吗？没有，或者是以前是怎么？以前的话是鱼进来，人要进去里面了，也是用捞的。我终于进来了。那这样没有权状了，你捞我也捞。当然有啊，因为你有缴税金了，所以别人来的话，你就可以据理力争了。你就可以不让人家捞。这小花鸟上这时，那就拜时。淡水的有没有工业？有，以前有工业，现在没有了。那它的。